昨天深夜在高雄市三民区的汉口街传出了一起随机砸车案，这是一名40多岁陈姓男子深夜时间呢，居然随意拿起路边的石头跟砖块，看到车辆就砸，事后也让这无辜受害车主非常的无奈。那么警方是循线逮捕这名陈姓男子，他供称呢说是因为被社区里面车辆发出的声响吵得睡不着觉，心情很差才会砸车发泄。监视器画面拍下，男子手拿着东西，用小跑步的方式用力往车子后方砸，黑色汽车后挡风玻璃破了一个大洞，地上满是碎片，旁边的白色汽车也是同样遭遇，后挡风玻璃碎裂，不止两部汽车，还有这部货车的前挡风玻璃也变成蜘蛛网状。驾驶接获邻居通知到场，看到爱车变成这副模样，觉得很无奈。你是听到声音才下来哦？有邻居通知我才下哦，啊，下来就看到车子是这样的，对啊，我就看到警察都来了。高雄三民区汉口街16号晚间10点多，三辆车遭到随机砸车，犯案的是一名40多岁陈姓男子，他因为社区内车辆发出声响，被吵到睡不着觉，才会愤而破坏车辆。所以你才拿石头丢车子的玻璃，是不是？是吗？是哦，好。在现场守望时，同仁眼尖，发现一名符合特征之可疑男子，立刻上前盘查。该名男子见无法隐瞒，便对所犯罪行坦诚不讳。远警调阅附近监视器，巡线找到涉案人，将他带回派出所进一步了解。只因为被吵燃起怒火，就拿别人的车子出气，男子也被依照毁损罪嫌送办。记者吴国珍高雄报道。